2024年的总统大选是民进党选调，到观光业者烦恼讲，这两岸航空旅游要恢复过去的光景，可能就无遐快。目前两岸拢总有15个航点，和较早比起来是减46个。希望3月初一开始，台湾人会使组团去中国旅游。不过学者认为讲，中国若无开放因的人来咱遮去旅游，这两岸航点可能就无法度增加。这大包小包的行李，松山机场国际线报道的柜台头前，透早就排真侪要去上海的民众。目前两岸有8有15个航点，不过拢是以商务客为主一线的城市。即马大选结束，各界嘛关注以两岸游客为主第2、第3线的城市，当时才会开放。上海跟北京、厦门这几个地方还可以，其他的地方可能航点就比较不足。整个航线是那边的人也要过来。我们这边只过去而已，航线没有增加。根据海基会2016年4月份由国内航空学者发布的两岸航线报告，会当看到苏当时两岸航线有61个航点，每礼拜无往回高抓的有890班机抓。不过目前两岸敢若有15个航点，每礼拜592班，一个减46个航点，298班机抓。一般来讲，我们讲航班跟航点，一定是基于所谓的市场的需求的法则。这个交流除了台湾民众去大陆可以正式组团观光旅游之外，那其实当然也要看说大陆方面愿不愿意开放他的人员，在138个国家以外，也把台湾当成是一个可以开放旅游的地区。专门经营两岸旅游的业者表示，前去中国旅游的进团令消息出来了后，民众探问的就袂少。基本上3月初1了后，每一个航线拢是坐满的情形。就算交通部有开放业者会当申请包机，不过干那靠台湾人去中国旅游，整体量要是无够。我们台湾团到中国大陆是量体是没有问题，交通部也已经有规划说业者可以来申请包机，可是现在申请的比较少，因为量体还是不足的。我们还是希望这个大陆那边能开放，才会有多样的航点。学者嘛讲，目前中国已经开放人民出国旅游，不过并无包括台湾，所以在航空公司考虑营运的情形之下，想要在5月20之前增加新的两岸航点，机会并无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